嗨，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温妮妈妈说故事频道。今天要说的故事是《七只小老鼠挖地瓜》，文字作者山下明生，图案作者岩村和朗，翻译郑明静，青林国际出版。七只小老鼠挖地瓜故事开始咯。明天有一场挖地瓜比赛，七只小老鼠和爸爸要去参加，所以爸爸正在制作小铲子呢。好了，我们明天就用这些小铲子来挖地瓜吧。隔天，天还没亮，七只小老鼠就通通起床了。他们把妈妈做的便当放进背包里，把铲子扛在肩膀上，出发喽！妈妈再见，我们会带礼物回来。小铲子不只可以挖地瓜，还可以当作跳跳车呢。七只小老鼠和爸爸拿着铲子跳啊跳啊跳的，好开心哦。小铲子还可以拿来坐滑板车哦。只见小老鼠们纷纷的拿小铲子当滑板，在草地上滑呀滑呀滑，在山坡上溜啊溜啊溜。铲子还可以用来玩电车游戏哦。不过呀，你们再慢吞吞的话，要被兔子赶过去了哟。这时候，七只小老鼠和爸爸来到了溪流边，他们要到河的对岸。想了想，该怎么办呢？有了，他们利用绳子绑在两岸的树旁边、树上面，然后用小铲子当作缆车，一个接着一个的溜了过去。不久，小老鼠们和爸爸来到了挖地瓜比赛的农场。野猪老板跟他们说：欢迎光临。在小老鼠们的背后，别的队伍也陆陆续续的到了。挖地瓜比赛开始咯。地瓜地瓜，你在哪里？你躲在哪儿？大家全部各自努力的在找着大地瓜，都想要得到冠军。不久后，小老鼠们发现了有一把叶子，拨开来，把藤蔓再拉开来，在根的地方挖挖挖挖挖，他们发现了一个又大又粗的藤蔓，地底下好像有很大根的地瓜哦。大家用力的拔拔拔，嘿咻！哦，不久他们把一个好大的地瓜拔了出来，连爸爸也吓了一跳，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大根的地瓜哎。果然，挖地瓜比赛颁奖了，第一名就是老鼠家的七个小孩，恭喜恭喜！接着，大家好好享用了一顿地瓜大餐，自己挖的地瓜最好吃了，真是太好吃了，好吃！第一名的地瓜，我们要带回去送给妈妈吧。可是遇到了一个难题。这么大这么粗的地瓜要怎么带走呢？大家扛不动哎。这时候，大老鼠爸爸想到了一个好方法。爸爸先在地瓜上做记号，接着就在中间开始挖洞，挖呀挖挖呀，挖出来的地瓜肉就当作礼物送给别的参赛者。他们要做什么呢？原来呀，老鼠爸爸正在建造一个地瓜独木舟。有了独木舟，就可以顺着河流回家了，可以让妈妈看到这份礼物呢。水流很平静，所以很安全。小老鼠们也都会游泳，所以他们坐在地瓜独木舟上，开开心心的准备回家。地瓜号出发！大家同心协力一起滑，再见了，朋友们，明年还要再来参加比赛哦，再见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的故事时间结束咯，谢谢大家的收听，我是温妮妈妈，我们下次见。